主料，豆泡250克，辅料，香菜10克，盐2克，葱5克，姜5克，花椒5克，大料8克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。准备豆泡、香菜、葱、姜、花椒、大料，锅中放水，除了香菜，把剩余食材全部放入，开锅后加适量的盐，再继续煮5分钟，放入香菜，关火即可。烹饪技巧，水料一次加足，不要二次兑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